见了。待会这个新冠肺炎越研究越恐怖，它虽然不到了空气传染，可是我如果打一个喷嚏，在空气真的有那个气溶胶，它会悬浮着。我如果没有戴口罩，你以为说这里没有人，我走进去，前面有一个人打喷嚏，我就被感染了。对，这个剑桥大学他研究，而且经过 BBC 的这个发表出来之后，这个论文公布在哪里呢？就英国皇家的学会的会刊里面。那么一般以为说，那我如果在没有人的地方，那没有戴口罩有没有关系呢？他的研究是这样子啊，讲话这个气溶胶悬浮在空气当中，可以存留到1个小时，比打喷嚏感染几率还要高，还要危险。他们的研究里面呢是这样子哈，一个人在讲话的过程当中，如果是有病毒在他身上，他讲话他的这个气溶胶微粒很小，可以传播多少呢？在30秒之内就可以感染到你，所以他已经跑到了大概2公尺到3公尺，我们的所谓的安全社交距离还不到3公尺，在30秒之内他就可以感染到给你了。以前 WHO 认为说这个新冠肺炎的感染啊，除了所谓的味觉丧失啦，甚至嗅觉丧失啦、发烧啦、结膜炎啦、这个腹泻之外，最新研究出来的，占了20%的感染病人里面，有一种叫做草莓舌。草莓舌，对，舌头或叫腊肠舌，因为舌头呢感着发炎，这个医学名词叫做所谓的急性舌炎。那么急性舌头会发炎，对，占了20%。昨天我们提到了，除了这些症状之外呢，要有303个月之后30%以上的会有所谓神经的这个感染疾病嘛。现在最新研究呢，已经有20%以上的会有这种舌头发炎，所以 WHO 认为说这个人舌头肿这么大，肿这么大，这个是美国大叔，在美国他呢也是感染之后呢就腊肠舌。我要讲。他的那个包起来的就是他舌头，就舌头，就他舌头有多大？对，因为之前在去年4月的时候，在西班牙就有发现这个过程了。20%以上的舌头都发炎肿胀，这个好像草莓舌发炎白白的，在美国还更严重。这个所谓的腊肠舌大叔，舌头变大舌头了。所以现在如果看到舌头发炎的或者舌头长大的，要小心，他可能这个症状也是新冠肺炎的症状出来了。你刚刚讲的那个手跟脚。第一个也会肿胀，第二个手跟脚都会有那种斑点出来。对，而且这个研究在西班牙的这个患者里面，622个人研究里面呢，竟然40%手脚会有所谓的红斑。如果手脚红斑的话，这个表示他有感染过的。所以他们之前快筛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他用这个有感染过的人这个表现的症状，40%是有这个情形。所以呢，现在外科在发表在这个英国的外科皮肤科的这个杂志上也是这样的，他们把这个外观诊断，如果手跟脚有红斑红肿，有可能就有感染新冠肺炎的病毒症状。